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當你發現你數441無法開機時，首先要做的就是檢查電源供應，確保電源線連接穩固，插頭是否插好。如果電源指示燈不亮，可能是電源供應器出現問題。此時，你可以嘗試更換另一條電源線，看看是否能解決問題。如果電源線正常，但設備仍然無法開機，那麼我們需要檢查內部硬件。首先，請確保你的設備已經斷電，然後打開機殼，檢查所有內部連接，包括主板和顯示卡等。如果有蟲洞的連接，重新插好可能會解決問題。接下來，檢查內存條。內存條有時會因為灰塵或接觸不良而導致無法啟動。小心地取出內存條，清潔接觸點後再重新安裝。如果你有多條內存條，可以嘗試單獨安裝一條來排除問題。如果以上步驟都無法解決問題，可能需要進一步的診斷。你可以考慮使用我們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，我們的專業技術人員將會為你的 A441 進行全面檢查，幫助你找出問題所在。在進行維修之前，我們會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維修的所有費用，避免不必要的開支。如果需要，我們還提供上門取件及送件服務，讓你省去麻煩，安心等待你的設備修好。最後，無論是小問題還是大故障，及早處理永遠是最明智的選擇。如果你對這些步驟有疑問或需要進一步的幫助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們的客服，我們會非常樂意協助你。讓我們一起讓你的 A441 重回正常運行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